第一点，你要成为你丈夫的帮助者。在刚刚读的那段经文里面，他说：“那人独居不好，我要他造一个配偶帮助他。”帮助者并不是次等的，不是比较不重要。相反的，一个成功的男人背后一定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女人。一个成功的领导者，在他的背后一定有一个非常优秀的幕僚团队。所以，我们圣经里面有讲到说：“一人追赶千人，两人追赶万人。”这就是帮助者跟领导者结合起来所带出来的力量。而且箴言在第14章的第1节说到，智慧的妇人建立家室。所以，一个有智慧的妇人，她所要扮演的帮助者的角色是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。所以，以后无论在工作、家庭、身心的健康、养育儿女、孝敬长辈的事情上面，要让你的丈夫预志心里依靠你，让你的一生使你的丈夫预志有益而无损。在我们两个的婚姻的里面，我常常需要出差，其实都是我太太她自己一个人照顾家里的孩子，让我没有后顾之忧。而且她把两个孩子教得非常非常的好。我还记得小时候，因为我儿子五官长得比较突出一点，他去学校老师常问他说：“爸爸在哪？”他说：“爸爸在国外，爸爸在国外。”所以他们的结论就是他爸爸是外国人，所以都只有妈妈去了。可是他把两个孩子教养得非常好，让我就完全无后顾之忧，我可以全力的从事在所有事业上面的事情。在过去我们在北区福音中心的服事的里面，其实我比较都是抓住大方向做引导，而优惠他是实际上凹下去陪伴那些姐妹，打理他们的心情，然后他提供我很多的想法，很多的灵感，让我能够更清楚知道怎么带领北区这群弟兄姐妹往下走。所以他成为我最好的帮助者。梦玲玲要成为预志，将来在她的家庭事业上最好的帮助者。再来，你要成为你丈夫的冠冕。箴言说，才德的妇人是丈夫的冠冕，冠冕戴在头上是代表一个尊贵的身份。那所以，妻子需要被丈夫爱，而妻子需要被丈夫珍惜。但是丈夫所需要的，却是被妻子仰慕，被妻子尊重，被妻子肯定。所以梦里你要把你对预志的仰慕，借着言语、表情、行为、动作，完完全全的表达出来，是从你心里仰慕他，是你从你心里尊重他、肯定他、顺服他，以他为荣，让他做决定。那你可以使你的丈夫越来越成熟、老练、有信心，到最后，就像圣经说的，他可以坐在城门口与长老同坐，就是他会在社会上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。在我们的婚姻里面，又会一直把我塑造成一个优良的父亲，所以我的孩子们都非常的仰慕我，甚至我儿子小时候都要跟我理同样的发型，直到他知道这个发型不是用剪的，是用拔的，他才放弃。甚至我女儿跟我讲说，有这样一个完美的父亲，要让女儿找到配偶，实在是很难，甚至连找个男朋友都很难。可是我相信，不是因为我做得很完美，而是因为我太太，她把孩子的心情告诉我，她让我扮白脸的角色，让我花时间去陪他们、安慰他们、鼓励他们。所以这样我慈父的形象就可以塑造起来，这是梦玲以后要做的。另外，在优惠，她在她的娘家里面，她也把我塑造成一个国王，所以她就是王后。所以每次去我们岳父岳母家的时候，我岳父岳母对我都非常的好，然后他们把我捧在手掌心上，我都觉得很不好意思。后来我也学会了，所以我在我的家里面尊重他、高举他。所以他在我家，现在我爸爸最疼的是他，超过我3个姐姐，而我姐姐们也非常的尊重他。所以梦里要记得，绝对绝对不要在外人的面前数落你的丈夫，不管你们发生了什么样的摩擦，绝对不可以。特别是在你自己的家人面前，更不可以这样做。因为你这样做虽然可以一吐你心中的郁闷，但是实际上你付出一个很大的代价。你让你的家人跟你的亲友开始用有色的眼光瞧不起你自己的丈夫。你还要学会勒住你的舌头，不要让情绪主导，把一些话冲口而出，这会引起更大的问题。而且在你们未来2个人共组的家庭里面，一定要做一件事情，就是要花时间、精力孝顺你们双方的父母。
这是在圣经里面的教导，说当孝敬你的父母，使你的日子在耶和华你上帝所赐你的地图上得以长久。这是世界里面第一个带着应许的诫命，使你们得以长寿。所以你们一定要尊重孝顺双方的父母。第三个，我要讲的是婚姻，它是一个盟约，而不是一个契约。在刚我们所读的那一段经文里面讲说，夫妻不再是两人，而是一体人，所以上帝配合的人不可以分开。那这段经文跟我们现在看到普遍的婚姻是不太一样的。我甚至那时候听人家说，结婚之前还要订婚前契约，我可能有听错，他是订生前契约。就他真的订婚前契约，婚前契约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他们在婚前契约里面注明双方要尽的责任跟义务。先生要带多少钱回家，要做哪些事情，太太要做哪些事情。当有一方没有办法守住的时候，他们就可以和解约。可是圣经说，上帝所配合的人不可分开。因此，我要告诉你，在神所配合的婚姻里面，没有后门，没有退路，可是它有天梯可以爬。你看到那个天梯了吗？当你们两个在地上的时候，你们许多的问题、很多的争吵没有办法解决，你可以往上爬，寻求神，神会带给你们生命，带给你们的问题一个很美好的解答，并且会祝福你们的关系。我今天算是出卖我跟优惠的故事给你们做勉励。有一次，我们两个为了孩子学钢琴的事情吵架，而且吵得有一点紧张，因为我每次回家去就看他在逼孩子练琴，练得很辛苦，然后练琴弹得又不好的那种噪音，然后妈妈会督促责骂他们，比如说妈妈在厨房里面洗碗，然后小孩弹完说：“妈妈可以了吗？”妈妈说：“哦，刚才弹错几个音，再来一次。”然后小孩要赶快弹，再问一次说：“妈妈可以了吗？”他想赶快弹完，够休息。就妈妈说：“速度不对，再来一次。”那小孩就哇哇叫，所以家里就常气氛很不好。所以我就要把这个钢琴课停掉，让小孩过得快乐一点。就我们俩就因为这样的事情没有办法一个共识，我们就有一点吵起来，然后最后进入冷战。然后那天晚上他就去洗澡，我就等在门口，等他洗完澡出来的时候，我要去抱他和好，他不要，他把我推开。但是我还是很坚持的抱着他。上帝给我一个智慧，我讲了一句我们家以后的传家名言，就是我告诉他说，我们可以意见不同，想法不同，做法不同，但是我们不能不彼此相爱。你们以后在婚姻的磨合里面，你们可以意见不同，想法不同，做法不同，但是你们绝对不能不彼此相爱。而且知道吗？当我们把爱标明出来后，我们当下就和好了，然后我们就开始讨论其中可以找到一个解决的方法。而且还好他有智慧的坚持，所以今天我女儿才能够在这里按照你的邀请为你的婚礼实情。我们还有一次吵架，也是吵得很凶，然后他很生气，他就抱着他的棉被进去我们客房，那我就抱着我的棉被跟在他后面进去客房。然后他看到客房里面那个单人房要挤我们两个胖子，实在是不太好，是很辛苦的事，所以他又抱着棉被回去我们的主卧室，我也抱着棉被跟着他回去主卧室。他就说：“你干嘛这样一直缠着我？”我这时候就告诉他一句很有智慧的话，我跟他说：“我们不能因为吵架而分房睡，这会使我们的感情越走越远。”而优惠的妈妈也常常告诉他：“你们两个如果结了婚以后吵架，优惠，我不许你回娘家，你要跟你的先生好好的沟通，把架吵完。”所以我要这样跟你们说，将你们在婚姻里面产生冲突，绝对不要在冲突、生气的时候分房睡觉，一定要按照祖宗的教训说：夫妻床头吵，床尾和，当晚解决了争吵再上床睡觉。而且更不可以因为吵架梦里你就回娘家去。我要请亲家母以后梦里回去就把他赶出来，说：“那是你该见的，你该去处理。”你知道有一本书我们很喜欢，它叫做《守住一生的承诺》。其实这本书是来自于南卡罗来纳州哥伦比亚圣经学院的院长，他叫麦肯基，他所写的。他在那里当了院长，当了22年，他妻子却罹患了阿兹海默症，然后越来越严重。他在1990年的时候，他当了校长22年，他毅然而然决定
他要退休，全心全天24小时照顾他的妻子。我觉得这个决定让我很感动，因为这就是一个婚姻是盟约的精神。我相信这是一个成功的男人非常难做出来的决定，但是我相信在神的帮助里面，我们都可以做这个决定。去年我太太身体突然出了很大的状况，所以我选择要从教会的服事团队这个全面退下来。那牧师问我说：“庭真，你心情调试的如何？”我跟牧师说，很奇怪，那段时间神不断的提醒我，让我回想起当年我跟他站在这个位置，就是在教会的红毯的这一端，我们许下的婚约，许下的誓言。那段誓言说，不管什么样的状况、疾病、痛苦，我都要照顾他。所以等一下，你们要许下这样的誓言。我甚愿神不断的在你们未来的婚姻里面，当你们产生冲突的时候，他要透过你们今天许下的婚约的誓言，提醒你们两个。好，这个誓言就会帮助你们，如同他帮助我一般，走过我们生命当中许多的冲突跟低潮。最后，在迦拿婚宴的这个神经里面，我们看到用尽了主耶稣就补足了，并且使平淡变成美好。我们看到在这个婚宴的里面，酒用尽了，耶稣行了一个神迹，让6个石缸，大概有600多瓶的水变成上好的美酒。在婚姻的里面，如果你要单靠你们自己，其实我们常常会遭遇到酒用尽了的情况，对吧？可能是生活当中的柴米油盐酱醋茶，可能是工作职场上的忙碌以此忽略，可能是孩子的教养方式，可能是双亲意见的差距，在你们的生活当中会产生很多的摩擦跟冲突。有一天你会觉得你的爱用尽了，你的力气用尽，你的耐心用尽，你会觉得我好像没有办法再跟对方继续走下去。这个时候要爬天梯来寻求上帝，在家庭的祭坛里面祷告寻求神的帮助。我相信他必定要把这个迦拿婚宴的神迹复制到你们的婚姻里。阿们。所以最后，我想这个神迹有个很重要的特殊点，我要邀请会众跟我们一起来，因为我们今天不单单是祝福他们，我也希望这个祝福也要临到每一个人的身上。所以我连前面的时候，你们就帮我念出最后面的2个字，可以吗？在迦拿婚宴的神迹里面，它会使我的忧愁变，使我生病变，使我瘫痪的变，使我饥饿的变，使波动的变，使黑暗变，使失败变。阿们。所以我们再可以回到刚才的那4个点。你要记得，婚姻是神所设立的，神看重婚姻，他会帮助你。你们要彼此相爱而顺服，而且你们要知道，婚约是一个盟约，而不是一个契约，并且你要清楚，用尽了寻找上帝，主耶稣会补足，并且让平淡变成美好。最后我要说，我今天用迦拿婚宴的这一个神迹来祝福你们，是希望在你们的婚姻里面，我们将要看到那缺少的要变成富足，平凡的要变成美好。我相信这样的神迹要在你们的婚姻里面赐下祝福，将你们婚姻里面那个缺少的，可能是未来爱变薄了，包容变少了，接纳做不出来，关心体贴，神就要帮你们补足。将你们原来很平凡的夫妻关系、亲子关系、陪伴关系，跟携手的关系，还要帮你转变成为一个美好，如同美酒一般干脆。我更相信，上帝在你们的婚姻里面有一个极大的心意，他要在你们的婚姻当中赐下祝福，他要帮助你们打破累代的咒诅，进入一个全新而美好的祝福，成为他的见证，也成为你们周遭人的祝福。所以我要邀请你们打开眼界来看，当你们按着圣经的真理教导来经营你们的婚姻的时候，将来要蒙福的不单单是你们2位，还要包括你们的孩子以及子子孙孙。从现在开始往后算，
那可能是几千人、几万人要因你们而蒙福，要在他们的生命里面打开一个美好的祝福的循环，让你子孙的婚姻也要蒙受属天的祝福。而且我更相信，不单单是这样，当你们的婚姻蒙受属天的祝福的时候，一直你要学习行公义、好怜悯、存谦卑的心，与你的上帝同行。当你按着真理与上帝同行的时候，我相信在你未来的职场，你可以发挥很大的影响力。特别在你父亲不断强调 CSR 企业社会责任当中，我相信你要带给职场上所有同事的祝福，将不单单是经济上的，是物质上的祝福，而是一个美满婚姻的祝福，是一个永生的盼望。也就是说，他们要因着看到你们的见证，看见上帝的美好，而他们也跟你们走同样的一条路，让天父的爱进到他们的婚姻里面，让耶稣基督成为他们生命的救主，让他们一辈子也要跟你们一样经历缺少变成富足，平淡变成美好。愿上帝祝福你们的婚姻，愿进入今天的年龄。